蝈蝈儿童中文阅读。农场里的动物说话。动物。农场。在农场里，农场里有什么动物？奶牛。农场里有一头奶牛，奶牛说话，哞哞哞。绵羊。农场里有一只绵羊，绵羊说话，咩咩咩。小猪。农场里有一只小猪，小猪说话，噜噜噜。小马。农场里有一匹马，小马说话，挥挥挥。小鸡。农场里有一只小鸡，小鸡说话，叽叽叽。小鸭。农场里有一只小鸭，小鸭说话，嘎嘎嘎。小狗。农场里有一只小狗，小狗说话，汪汪汪。老鼠。农场里有一只老鼠，小老鼠说话，吱吱吱。想一想，说一说。农场里还有什么动物呢？谢谢观赏，再见。